热血制造最强频道 passiontimes.hk。方先生，我想问一下，你听过周子瑜事件这个事情吗？听过。那你怎么看呢？很反感。主要大概是促成我来投票的其中一个原因。是吗？你本来没想过投票？本来没有这么强烈的动机，但是还在举棋不定的想法这样。但是这件事情我觉得反映了很多我心里面的冲突，然后导致我会愿意来投票这样。那为什么呢？为什么这事情对你的这投票的意向影响那么大？我觉得应该说，这个冲突让我觉得就是自己的社会处在一个弱势，然后这个弱势会让我想要改变。那你对这事情有什么样的评价呢？比如对给予他的道歉，然后黄安的做法，还有今天马英九的回应，你怎么看呢？我觉得非常的不近民情。我觉得总统应该要保卫自己的民族，或者是保卫自己的国家坚持的信念，可是这样的回应非常不接近大部分的民意，然后我觉得这是不太对的做法。然后黄安的部分，我觉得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自由的意志这样，但是他可以选择靠拢他想要的意识形态，但是没有必要就是影响一个小女生这样，尤其他可能是很辛苦的在国外工作这样，我觉得非常没有必要。那你还有什么比如说对给予你会有没有一些鼓励的说话？我觉得鼓励可能没有很大的用，因为他还这么小，然后他如果可以认清这些事情，我觉得也许对他在将来会更有帮助，而且他的这个道歉的行为，其实我觉得某方面是鼓励了台湾很多年轻人加入这个行动这样。好的，谢谢你的时间，谢谢。